你是在什么地方发现韩笑的？上次不是说了吗？在道正坊的一条小道上，他趴在水渠边。道正坊街巷众多，是哪一条？不记得了。你回来的路上有没有看到什么？有。那天可是我跟韩笑大婚的日子啊，我怎么会忘了？一路上，所有人都在恭喜我，许多小娘子凑在一起叽叽喳喳，都在暗中议论我。不过都是些胭脂俗粉，不像韩笑，身上的香味淡淡的，离远了闻是香的，凑近了闻又是甜的，所以我更喜欢凑近了闻。还有呢？还有花，有好多花，我这辈子没有见过那么多的花，五颜六色的，比那淑妃花园里的还要好看。要我说，只有韩笑身上开出来的才那么美。还有人给我敲锣打鼓做喜悦，叮叮当当，还有人唱歌呢，真好听。好多小孩子拎着小篮子跑过来找我要喜钱，要赏钱，我给他们发糖吃，他们都非常高兴。这是唯一一条穿过道正坊的水渠，我们从北向南找。走了这么久也不见花，更没有小孩和娘子。哎，1文钱2文钱，买的针来买的线，买了花布做鞋面。哎，来看看，来看看，这会不会就是娄绰说的？敲锣打鼓做喜悦，叮叮当当，好多小孩子拎着小篮子跑过来找我要喜钱。那鲜花和娘子们呢？如果他说的喜悦并非喜悦，那么花或许也不是花。哎，可以，没问题，拿着吧。这就是各种颜色的花。这么看，莲花灯果真如真花一样。鲜花也有了。娄绰最后路过的是卖货郎，之前是灯笼铺。我们接着往前走。这就是娄绰以为有人在议论他的地方吧？许多小娘子凑在一起叽叽喳喳，都在暗中议论我。娄绰所说的水渠应该就在这附近了。是脂粉的味道。不对，这条巷子太小，附近又没有大宅，谁家的娘子会用这么多脂粉？除非这附近有酒楼妓馆。怎么是这里？韩光巷，娄绰在杀死胡达的附近遇到了韩笑。根据胡达马夫的说法，胡达每次离开的时间大概是在半个时辰之内。若要及时赶回玲珑居，又不被马夫察觉，他所能去的是在这个范围之内。这栋楼就在这个范围内。但先前已经有内卫来查问过，这些酒楼住宅都说没有接待过胡达。去看看。娘子郎君，请问有何贵干？太史丞为何会在此处？
与他无关。我一直跟着他，他没有作案时间。县主可认识？他的使臣帕姓，是右相侄女，九娘崔曼淑。原本还准备明日找她论话，竟然死了。血海未干，凶手没有作案。和舞台旁发现的嫌疑一致，都是宫中所用油靴。应该是往那边去了。县主还是怀疑我，我从未怀疑过你。可县主随行我至此，说原定后加音的，不也是你吗？这院子并未在地图上标出。方才我与顾司时经过此处，距离水渠的位置很近，离火药铺子也不算远，却在地图上未见标识，如此隐蔽，想必是凶手特意选定的。我听说过有人可依计寻人，太史陈静也有如此本事，我当真没有看错人。可还有其他线索？鞋印残缺，目前只有这些。县主可要亲自验尸？请太史丞回避。一刀刺在胸口，伤口足够深，才能流出这么多血。杀你的人一定非常恨你，他是谁？这媳妇真漂亮，可惜了。哎，有火药味，当心！和舞台上的火药一样，这小院的确是凶手藏身的地方。从这些造血印看来，此人确有六世之躯，但油靴只有残印，无法确认这些脚印是否同属一人。
明日去一趟右相府，查查这未出阁的深宫女子，为何会身穿喜服出现在这里。佩仪，阿娘，阿燕，阿燕，你到底还是进来了。真正的卷宗在哪儿？从来就只有这一份卷宗。15年前上元夜，端王因接连征战，精神不济，后加之苦救急已久，导致狂性大发，屠杀全府，后自枪谢罪。当日，端王独女李佩仪因病留宿宫中，幸免于难。就因为我失去了那天的记忆，你们所有人都在骗我。事实如此，何必骗你呢？你那日发烧留宿宫中，昏迷3天3夜，等你醒来，悲剧已经发生。你不记得，那也正常。圣上本来不想将此事告诉你，后来你一直追问，圣上终究是不忍心。哎，这些话10几年来我跟你说过多少次，你怎么就是不信呢？因为阿叶不会狂性大发，更不会杀了阿娘。有些事情你不愿意相信，不代表它就不会发生。裴爷，这个案子已有结论，与其执着于过去的真相，还不如打起精神，找到杀害公主的凶手。留着吧。见到县主，我又想起了曼殊。老夫失态了，失态了。要相与我便不必客套了，我坐这里也方便。好，淑妃娘娘可还好？曼殊枉死，我这个做兄长的也担心娘子伤怀。娘子自是很伤心。一夜之间，2位贵女丧命，圣上震怒，淑妃伤身，老夫也是心痛不安。县主和太史丞对曼殊之事如此上心，老夫是感激惶恐啊。到了用膳的时间了，简单一餐，请2位慢用。若还有什么想知道的，饭后可以在府内找人来盘问。
太史丞，请看，昨夜戌时，九娘离宫后，直接回到了府中，中间未作停留。回府后，可曾外出？崔九娘昨夜戌时回到相府，却于严守方被害。严守方与相府相隔甚远，若九娘未乘马车外出，那便是被人从相府掳走，带去严守方的。右相府守卫森严，断不可能有人强掳深闺娘子。昨夜九娘坐了谁的车？老实交代，否则每人50鞭。是我送九娘去的延寿坊。入延寿坊之后，九娘便让我把马车停到一处宅院外，便下了马车。之后，便让我径直回去。那小院中，可还有什么其他人？漆黑一片，应当是无人。这一路上，尤其在延寿坊中，可见到一个独行的男子，身高6尺，身材魁梧。并未见过。九娘上马车时，穿的是什么衣服？啊，黄色襦裙，外加一件花色皮袄。可带了包袱啊？未带。这些丫头笨嘴拙舌的，怕说不明白。县主有什么话问老奴便是。你的意思是，县主听不懂他们说话，还得你帮他？老奴不敢。昨日是你伺候九娘的，是。近来她可与什么人交恶，或是有私情？回县主，下人不能妄议主家是非，否则会被赶出相府的。这是查案，不是议论是非。县主，小奴真的不能说。不能说，那就是知道了。我不知道。好，各位姐妹起来吧。去请嬷嬷进来吧，告诉她，姑娘们都说得很清楚。是。求官娘子开恩，求官娘子开恩。奴婢是真的什么都不知道，也真的什么都没有说。若是被赶出相府，奴婢就只能去西市影子药家那种地方做帮狗，那奴婢就真的没有活路了。求娘子开恩，求官娘子开恩。查到了，是宅子原本属于本地一富户分出去的数字，这数字短命，宅子就空了，没人敢住。后来易主给了一个胡商，我们好不容易查到那个胡商，又说已将宅子租赁给了一个叫郭华的将士了。可找到郭华了？没，但是我把契约从胡商那里拿来了。你们就没要碗引子吗？等你呢。你人真好，娘子，给我来碗引子。好嘞。右相府的姊妹让我来寻你。崔九娘上伤了，娘子坐吧。他是怎么死的？凶杀。老天有眼，真是罪有应得。我叫丽娘，我这张脸便是拜他所赐。天怎么是蓝色的了？小姐，小姐，你怎么都开始说胡话了呀？小姐，小姐，你是不是摔到脑袋了呀？小姐，小姐，你清醒一点。记住，你要寻找之人，
想办法斩断魔神林氏的宿命，一切便会迎来新生。小姐，爹爹，赵佑伯伯，我真的回到过去了，你们等着我。苏苏，爹爹相信你，你一定能做到。等着我。小姐，小姐，你清醒一点啊！小姐。那个，劳驾，能不能扶我一把？我头有点晕。哦。先得搞明白眼下是个什么情况。那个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小姐，我是春桃啊！你果真摔坏脑袋了，回府被老爷知道会打死我的。看来如今我生在一个富贵人家。春桃，你说的没错，我方才摔了一跤，什么都不记得了。你能帮我个忙吗？小姐，你要春桃做什么，直接吩咐就是了。你这么说话怪吓人的，还对我笑。春桃，你快告诉我，我姓甚名谁，父母何人？小姐您姓叶，贵名惜物，是咱们将军府嫡生的二小姐啊。哦，我想起来了。那我们在这荒郊野外做什么？哎呀，我想不起来了，头好痛。小姐，咱们今日是来慈寿寺上香，结果上完香，您非要来这后山，说是看风景。咱们半路上遇到了一群强人，说要劫财劫色啊。那他们得手没有？没有，咱们连滚带爬的跑到这儿，结果您从那个土坡上滚下来，摔昏过去了。所以我们是在逃命躲土匪？那逃掉了吗？快看，那小娘在那儿呢！走。糟了，这凡人之躯飞不起来。小姐，你做什么啊？没事，脚麻了，跺2下。跑！小妞，别跑了，跑不掉的。二小姐，别跑了，好姐，跑不掉的。你快找个地方躲起来。好。算了，你还是躲我身后吧。好。小姐，我谢你护着春桃，你脑袋要是一直坏着就好了。我尽量。二小姐，别跑了！站住！老实交代，是谁派你们来谋害我的？我可以饶你们一命。小姐，你为什么这么问啊？方才他叫我叶二小姐，分明是知道我是叶将军府的嫡女，山野匪类便是想劫财劫色，也该掂量下斤两吧。小姐，你摔过脑袋之后变得好聪明啊！所以，你们是准备顽抗到底了？兄弟们，给我抓住他！你走啊！叶惜物，你难道一点武艺也不会？平时都不锻炼身体的吗？李素素啊，李素素，4州3界还等着你呢，可能要出师未捷身先死。这楚雨空侯与我命脉相连，一定能招出来，一定得招出来啊！冲什么？小姐，你坠子掉了。该死，如今的躯体只是个凡人，毫无修为，连兵器都招不出来。我果真要虚考自立了。小姐！
大师兄，大师兄，二小姐，请自重。大师兄，宫野纪武，你叫我什么？殿下，殿下，殿下，您没事吧？第二小姐，怎么又是你？他不是大师兄。六殿下，我家小姐今日摔坏了脑袋，有点糊涂，您千万见谅。二小姐，不要再做戏了。我萧凌此生独钟叶冰裳一人，绝不会对你有意。方才救你，也只是出于道义，请你好自为之。到此。这已经不是500年后了。他叫萧凌。是呀，小姐不记得爹娘也就算了，怎么连六殿下都不记得了？那你说说吧，他是什么人？六殿下是陛下唯一的嫡子，在民间最得人望，人称山茶花殿下。那他方才说的什么独钟，什么有意啊？小姐既然忘了，就别打听了，就都忘了吧。没关系，你告诉我。小姐之前不是爱慕六殿下而不得吗？可如今六殿下就快成为你的姐夫了。我爱慕他啊，全圣都都知道。那他方才说的什么叶冰裳，便是我姐姐？前几日六殿下来府中看望大小姐，小姐您心里不痛快，便把大小姐推进湖里了。六殿下为此事正在气头上呢，您别怪他说话太冲。推落水，叶希武，你也太缺德了吧？那我姐姐她还好吗？听说是染了风寒，不过无甚大碍。只不过小姐你今日一反常态，闹着要来这城外为大小姐祈福。二小姐，二小姐怎么样啊？什么怎么样？别过来啊！小的们演的怎么样啊？刚才没惊着您吧？可是您吩咐的，让小的们越凶越好啊！二小姐，您可别不认账啊！可是您说的，把这六殿下引过来英雄救美，您就再给小的们10两银子。您说您这面也见了，这天也聊了，这铺也铺了，该给小的们结账了吧？小姐，是都不会说出去的。叶希武啊，叶希武，你缺德都缺出花来了。小姐，你可记好了，你爹是咱们大圣国柱国大将军，你娘生前是荣恩郡主，你祖母是大长公主，
你全家都是大圣佛1等1的贵人。知道了，我都快背下来了。不过待会儿进了家门，记得帮着我些，不能叫老爷发现我摔了呢。小姐放心，包在春桃身上。好气派的宅邸啊！会投胎果然很重要。不知道魔神现在在哪儿？哎，春桃，我想向你打听一个人，这个人的名字你可能没听过，他大约住在皇宫里面。小姐不妨说说看。这个人叫谭台烬，你听说过吗？你知道？这个人就是咱们姑爷，你夫君啊！小姐，这里就是花园，姑爷这会儿应该还在那儿，就快到了。没想到这么快就找到魔神了，也不知500年前的他实力如何。仅凭这副凡人之躯，也没有重羽帮忙，我能否杀得了他？小姐啊，你怎么脸色那么不好啊？春桃，你说谭台烬入府已有半年了，那你可知道他有什么罩门吗？罩门？就是害怕的东西。小姐，我说你怎么会把这个也忘了？咱们姑爷在这府里最怕的就是你呀！魔神不是生而为魔，10几岁时还只是一个孱弱不堪的凡人。看来过去镜中的那个神君说的果然没错，这个谭台烬还只是肉体凡胎一具。不如现在就去会会这个未成气候的魔神。破光阵的时间、地点也都没有错，这么容易就找到他，看来老天都在帮我。他就是谭台烬，是魔胎。他看起来好虚弱，他真的会变魔神吗？若非他叫谭台烬，打死我也不会相信他会是魔神。你二小姐想要说什么？杀了他，就能改变魔神降世、4州3界被屠的命运了。可爹爹在开阵前说过，苏苏，谭台晋身为魔胎，身负邪骨，若肉身死去，邪骨就会醒来，他会立刻蜕变成魔。你要找到办法，先毁去他的邪骨，才能彻底杀掉他。别冲动，李苏苏，毁掉邪骨之前，不能让他死。可是邪骨在哪儿呢？怎么才能毁掉？越看越觉得奇怪，会不会哪里弄错了？这一切也太容易了。衡阳宗守山门的狗都比他凶，会不会同萧凛和大师兄一样，只是碰巧长得相似啊？不行，可别错杀了无辜，我得确认一下。
小姐，好冷啊，我们回去吧。谭太进，你把手伸出来。姑爷，你再伸过来一点。谭太进，你掐我一下试试。别动，你做一个凶一点的表情，试试。二小姐，你要发便发，又何必戏弄我呢？谭太进，我要你在心里想，你想杀人。你想杀了我。今日本尊便要杀绝仙门，从此再无一根仙骨。是他，小姐，小姐。小姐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姑爷掐到你嗓子眼了？您一直在打寒战，还是先送您回屋吧。好，真的。你再离这个人远点。谭台烬为什么会跪在冰面上？小姐，你都忘了，是你让姑爷罚跪3天的呀。我让他跪，他就跪？不然呢？叶希武，你可真了不起，魔神都凶不过你。那我又是为了什么让他罚跪的？我有点想不起来了。还是因为之前您把大小姐推进湖里的事儿。那关谭台烬什么事？您当时脚底一滑，就也栽下去了。六殿下当场跳进水里，游过去救大小姐。姑爷看见六殿下跳了，就也跳下去了。救我？救大小姐。冰长小姐被他俩救上来，小姐您是自个儿扑腾上来的，可把您给气的，您就罚姑爷到外头跪着去。当天晚上下了鹅毛大雪，那湖面上都结了一层冰。你看了高兴，就让姑爷到冰面上跪着去了。你说，谭台烬，你不是爱吃湖里显摆吗？就好好在这显摆几天吧。这也太不是东西了啊！我是说，谭台烬竟然胳膊肘往外拐，太不是东西了。小姐，你千万别放在心上，气坏了身子。虽然说姑爷喜欢大小姐，啥？你的意思是，谭台烬喜欢叶冰长？可也就只能想想。小姐，您雷霆手段，我也有贼心，也没贼胆，只能身在曹营心在汉啊。所以，我喜欢六殿下，六殿下喜欢我大姐，谭台烬也喜欢我大姐。没错。叶希武，你们两口子也太有出息了些，天天对着人家一双家舞流口水，这日子是怎么过下去的？那既然我喜欢六殿下，为何会跟谭台烬成亲？这我可就不知道了。不过那个时候姑爷还被人叫谭台殿下呢。既是殿下，为何会有我这般作践？同样是殿下，可命却不一样。听说当年姑爷在景国当殿下的时候，就很不受那些人待见，很小的年纪就被送来咱们圣国做质子了。原来谭台烬是景国的质子，那为何所有人都不喜欢他呀？姑爷脾气古怪，难免受人排斥。
可说来也是新鲜，就说他那个父王吧，似乎对他儿子的死活完全不在乎。当年景国仗着兵强马壮，秋日里起兵，说要打过漠河，来圣都过年，多亏了咱们老爷，不光把那些晋国兵马打得屁滚尿流，还一路他们打回了老家去，别提多威风。要我说啊，姑爷也就是恰巧来咱们府上当了上门女婿，才侥幸逃过了一劫，不然当时陛下肯定头一个就把他砍。那小姐先好好歇歇，春桃就宿在隔壁，小姐有事唤我就好。爹爹，我在这边已经安顿下来了，你们可以放心了。魔神我也已经找到了，只是现在还不能杀了他，来改变魔神临世的宿命。不过，好在他现在还只是个柔弱的凡人，罚他在冰天雪地里跪着，先让他吃点苦头好了。起风了，今年一定非常难熬。外面风声这么大，他不会有事吧？爹爹、昭幽伯伯、大师兄，我这么做没错吧？他还真一直跪着呀。我什么时候睡着的？小姐，你醒了。昨夜那大风吹得跟狼嚎一样，您睡得可还安稳？哎呦，他怎么还在这儿呢？你看到了吗？这都第3日了吧？你可真够硬的！哎呀，得罪了二小姐，没她好果子吃。肯定是装的，这里每个人都那么讨厌他，他要是不装的可怜一点，日子会更不好过。谢谢，谢谢叶小姐，叶小姐真是活菩萨。这么多年来，每逢初一、15都亲自来周棚施粥，雷打不动啊。赶明儿我也去庙里求一求，保佑他和六殿下早点成亲，生他3、5个小王孙。不用谢，小姐，六殿下昨夜派中太送信来，说他今日休沐，会来周棚帮忙。这算算时辰也该到了，你把勺子给我，快去打扮打扮。不用了。对了，拿好了。谢谢。中太跟我说，昨日他们去练兵，在城郊遇到了二小姐，那个泼妇还不肯放过六殿下，不可口出恶言。不用谢，二妹已经嫁人了，此番胡闹，怕是以后在京中的名声更加不堪。你听来的这些闲话，也不要去祖母和爹爹他们面前说。小姐，你还替他担忧什么呀？你前些日子被他推得坠了湖，感染了风寒，
老爷他们不也没罚他吗？以后不许再提此事。那好了，谢谢您，叶小姐。不用谢，把这边都清扫一下。六殿下到。我该回去了。冰城，我们好不容易才见一面，这就要走了。已是日渐黄昏了，再不回去，怕是要被家中长辈责怪，失了体统了。我这些日子在城外练兵，圣国的军营有一大半的规矩都是叶大将军定的。等回了城，想和你多说几句话，没想到啊，还有你们叶家的规矩等着。殿下说笑了，叶家规矩大，冰长自有习惯了。叶家规矩再大也没有二小姐大，就连景国的质子都要被她发去贵宾。谭台烬去贵宾了。啊。谭台烬虽是质子，却也是景国的王子，叶惜物怎可如此折辱？罢了，与那刁蛮之人全无道理可讲。你坠湖之后身体还未大好，今日早些回去休息吧。也罢，那我就先回去休息了。你那个恶毒的夫人，已经罚你跪在这里4日了。这样下去，你真的会死的。这是真心要置你于死地，难道你看不出来吗？二小姐，二小姐。二妹妹，我知道方才在湖边，你不是故意的。我就是故意的。大姐，今日六殿下来看你，你打扮的花枝招展的，没想到现在却变成了落汤鸡，感觉如何呀？二妹妹，我平日和你无冤无仇，何必苦苦相逼呢？这话你和六殿下去说吧。我真不知道你学了什么狐媚之术，把六殿下迷得团团转，看都不看我一眼。还有那个毫无夫德的谭台烬，竟也被你勾引。既然他那么爱出风头，我就让他出个够。冻死了，也不过就是过去跟祖母说一声。叶冰长，我也不怕告诉你，你再怎么折腾，过不了几日，谭台烬一定会死。只要你们都不出现在他面前，六殿下就只能喜欢我了。真是个狠毒的恶妇！有人过来了。这府里怎么总是乌鸦飞来飞去的？真是晦气。好像姑爷来了以后就一直这样。太阳又落山了，这天寒地冻的，再跪下去，他可能真的活不过今晚了。他是死不足惜，可是如若血骨复苏，麻烦就大了。哎呦，姑爷，对不起啊，路上点车，没看见您在这里赏月，就是弄湿了您的衣裳。走。天这么冷，谭台烬全无修为，衣服又湿透，他顶不住的。二小姐，
天寒地冻，请回吧。不用劳烦你亲自来监看我受刑。谁说我是来监看你了？我只是这是什么？我只是来看看你死了没有，免得还要我替你收尸。我便是死了，又何劳二小姐亲自来为我收尸？这世上想要看到我横死的人，多如过江之鲫，说不定到时候会成群结队的来向你登门道贺呢。你以为你这么说，我就会可怜你了？可怜我？不行，小魔神已经动蔫了，再这样真的会死。算了，以后有你报应的。这斗篷难看死，我不要了，送你了。二小姐的衣裳，我不敢领受。若是二小姐不喜欢了，明日叫春桃拿去扔了便是。你，二小姐还有何事？看吧，李苏苏，这小魔神根本没血没肉，你明明可怜他，他却还阴阳怪气。但凡这魔头还有一口气，就不能给他一丁点善心。有这好心，不如多去喂喂狗，感化感化山匪。小不忍则乱大谋，小魔神死不足惜，可三界四周的性命还都压在他身上呢。哎，谭太静，你不要装死啊！你不要以为这样我就会可怜你。这个景象似曾相识，难道他就是在这里死去，然后化身成魔了吗？谭太静，谭太静，醒醒！春桃，春桃，小姐，是你叫我？我叫你，快进来。哦。小姐，是你没醒还是我没醒啊？你说什么胡话？赶紧去烧洗澡水，越快越好，救人要紧。哦，快一点！小姐，你方才怎么跟姑爷抱在一起了？我们不是夫妻吗？那人间的夫妻不是理所应当同床共枕的吗？人间？快看看洗澡水烫不烫？哦，好。小姐，水不烫了。春桃，你先回去休息吧。好的，小姐。这些伤是被叶惜雾打的吗？早知道小魔神弱成这个样子，我怎么也不会赔上四周三界的前途来跟他赌这口气。快缓过劲儿来吧，拜托拜托，你可是魔神，为了四周三界，你也不能死啊！谭台烬，你真可怜。又是你，每次当我濒死的时候，你都会出现。我一直都在。我知道，你就在我的身体里。你想要它吗？还不是时候，不要着急。要等到什么时候？你已经迫不及待了吗？是啊，20多年来，这副身躯给了你什么？只有疼痛、饥饿、寒冷、屈辱，还有受困于人。有朝一日，你可以摆脱这副肉身，将灵魂奉献给我。
然后你将得到永远的安宁。无所谓，不管是这副身躯，还是什么灵魂，你若想要，随时都可以拿去，我不稀罕。澹台烬，耐心些，你要尝尽人间的苦楚，汲取无尽的怨恨。你背负着命定的诅咒，注定不得善终。当你的痛苦达到巅峰，生命走到尽头时，我会来接受你的献祭。原来500年前人间的月亮这么明亮，可惜自魔神临世，到处都是浊气，我已经好久没看到过月亮了。生为魔胎，身负邪骨，这邪骨究竟生在何处，长什么样子啊？究竟哪一根才是邪骨？没摸出哪块骨头有什么不同啊？你在做什么？你醒了？叶希雾，你又在玩什么花样？你管我玩什么花呀？你既然醒了，就赶紧起来穿衣服，别泡在水里面装死。去哪儿啊？去湖面，还没有天亮。哎，你不能去！你给我站住！今日不许去了，以后也不用去了。为什么？你是我的人，天天跪在外面人来人往的，不是丢我的脸吗？那真是抱歉了。我累了，我要睡了，你不要跟我说话了。爹爹，你们送我过来时肯定想不到，你女儿要和魔神睡一个被窝。你站着干什么？快点做，做完我也要睡觉了。做什么？当然是你每天都要做的事情。你不记得了？不妙，千万不能让他发现了。我记得呀，我怎么可能会忘？你等我一下，我有点口渴。春桃，我要喝茶。春桃，你快告诉我，我每天晚上和澹台烬都要做的是什么事情？打胎呀！啊？自从小姐你嫁给姑爷之后，便心气不顺，所以每晚睡前都要抽姑爷一顿鞭子才肯解气。这是变态吗？啊？鞭子放哪儿了？就放在小姐你褥子底下。要抽多少下？这可说不准，看小姐你心情吧。
这么长的辫子，叶希武，你果然是个变态。李素素，你从前斩妖除邪，眼睛都不眨，抽鞭子有什么下不去手的？这一鞭，你且替500年后的魔神受着。魔神，这都是你应得的。李素素，你到底在干什么啊？如今他还不是魔神，任打任骂，逆来顺受，欺负他，折磨他，就能阻止魔神降临吗？这样只会让你心中更加难受。我累了，今日打不动了，睡觉吧。谭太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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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谭太监！好的，糟了，冰天雪地里跪了4日，还挨了那么多鞭子，凡人之躯怎么吃得消啊？李素素啊，李素素，这回你可闯大祸了！春桃，春桃，春桃，你睡了吗？春桃。小姐，姑爷的药煮好了，还有别的吩咐吗？没有了，这次真的不会再叫你了。你好好去睡。谭太监，谭太监，回药。啊，小魔神已经烧迷糊了，也不知道这人间的草药管不管用。张嘴。怎么还这么烫？
小时候我发热，爹爹就是这样给我敷冰帕子的。你终于醒了，我就知道这招肯定管用。行了，你好好休息吧，我去睡了。啊，我真是欠你的。这女人出门上香，莫不是撞了邪，被什么上身了？小姐，昨晚折腾了半宿，怎么不多歇息会儿？谭太近人呢？姑爷除了受罚，平日里会去藏书楼里抄经，今日一早便去了吧？哦，谭太监，这份救命之恩你赖不掉也躲不了，给我好好记住，有朝一日你得拿命来偿。什么时辰？快到50了。老太太、老爷、大少爷他们已经到饭厅了。二少小姐好。这些都是叶惜雾朝夕相处的家人们，想留在叶府，得先过了这关才行。这位应该就是宋国柱国大将军叶惜雾的爹爹，这位应该是叶家大公子叶惜雾的大哥，至于这几位，应该就是叶惜雾的姨娘们。这位尊荣华贵，应该就是叶家祖母了。祖母，你是怎么回事啊？看春桃做什么？待会儿连春桃一起罚。糟了，叶惜雾，你这个惹祸精，这是又闯什么祸了？过来。糟了，不会是要挨手板吧？你这是想急死我呀！这么冷的天，你连件挡风的衣裳都不穿，就在外面跑来跑去。你们看看，这穿的都是些什么呀？我可怜的囡囡哦，你身边连个能知冷知热的人都没有，到头来疼你的还得是自家人。哎，来，把这个穿上就不冷了。还好只是虚惊一场。这才像个样子。春桃，到库房再领几张皮子，给你家小姐多做几件冬衣。是。祖母，我也想要一领白狐裘。想要？喏，找你爹要去。爹，我要白狐裘。你要个屁！叶泽宇，你还好意思？身为叶家长子，不知习武练剑，像你二弟一样戍边守国、建功立业，就知道跟那些狐朋狗友去骑射玩乐。就你这副德行，圣都有几个正经姑娘家会看上你？菜都快凉了，快吃饭吧。囡囡啊，坐到你爹爹旁边去。去吧。是。慢点啊。爹。囡囡，赶紧尝一尝
爹知道你心情不好，所以特意吩咐厨房做了你爱吃的菜啊。我听下人们说了，你昨晚又是泡澡又是熬药的，折腾了一宿，肯定费了不少力气。你可要多吃点才行啊！是啊，来，多吃点。哎，多吃点肉，吃这个，千万别往心里去。这便是书上所说的人间亲情。这全都是给你做的，都是你爱吃的菜。快给他加点那个红烧肉啊！这家人对我很好，豆腐汤也鲜，跟你一样好。昨日里听安定侯府的大夫人提起，说囡囡将冰场推落水的事儿，已经在京城里传开了，各处都在议论。哎，议论就议论，还怕他们不成吗？对他的名声不好。胡闹就胡闹了，囡囡都已经嫁出去了。哎，爹，去年二妹未嫁时，你可是说闹便闹，以后嫁了人，想闹都闹不得了。这怎么嫁不嫁，总是二妹有理啊！闭嘴，吃你的饭。叶惜雾啊，叶惜雾，我算是知道你怎么会是这副德行。我这几日想过了，推大姐落水的事终究是我的不对，我今日想去向她赔个罪。母亲啊，囡囡现在长大了，这也太懂事了。我们也算懂事吗？心地善良，又有担当，不愧是我叶家的子孙。真是快把叶惜雾宠上天了。不过赔礼道歉，我看就不必了。万一冰常病气还未去，被染上，那就不好了。没关系，祖母。祖母说的对。二妹若是来向我赔罪，倒是看清了我们姐妹的情分了。大姐，二妹快请坐。祖母，是我不好，这几日带着病气，未能向祖母和父亲请安。今日施粥归来洗沐一番，没想到却来得晚了，搅扰了大家吃饭，真是该罚。囡囡，听见了没？你姐姐都说了，不用去赔罪了。冰常，坐到泽宇那边去吧。谢祖母。怪不得大师兄，不，萧岭和谭台烬都喜欢她。这样一个美人，脾气温柔，心眼也好，谁会不喜欢？谭台烬人呢？怎么没来吃饭？哎，你还真当自己是主子了？你总不能天天只吃饭不干活吧？就是啊，不能不干活呀。怎么？哼！哎，你看啊，我们哥几个辛苦了一下午，那还有一大堆主子们用过的碗筷没刷呢。我看您成日里清闲无事，劳您大驾，去把那些碗筷洗刷干净，再吃饭，怎么样？就是啊，对呀，劳您大驾了啊，姑爷。姑爷请吧。哎，去吧，那就辛苦姑爷了。来，兄弟们，吃饭！哎，来吃饭啊！来，帮我吃。哎，给你了啊！我给我，我给你了。哎，给你，好，就给我了。哎，帮我加上那个。哎，给你。好，给我。你吃。所以谭台烬自从入府，从未和我们一起用过饭，都是在厨房和下人一起。是啊，小姐那么烦他，哪还有胃口吃得进饭啊？不过我听说姑爷平日里也不大能吃饱，下人们都是看人眼色行事的。小姐你平日里怎么做，他们就跟着怎么做。这个魔头，饿他几顿也是活该。可整日里躲得远远的，我怎么盯得住他？厨房在哪？
哎，我跟你们说啊，这有些人呐，他就是主子的身份，奴才的本分啊。就是啊，那叫啥来着？贵人见命啊！贵人见命，过得其实啊，还不如咱哥几个呢，是吧？就是啊，咱哥几个吃，哎，吃饭。这个香啊！哎，你要真香，真不错。哎，你们说，就他这种人啊，活着有什么意思呀？要我说，不如早点死了算了。叶惜雾平日里就是这样纵容下人们刁难谭台烬的。对啊，死了算了，还不如死了。去吧。是。哪来的苍蝇啊？大冬天的，这哪来的苍蝇啊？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哎，喝水啊！没事吧？没事吧？吃个苍蝇，我不吃了，你们吃。哎，你们吃。咱们接着吃，你坐这边。完活了，真晦气。哎，走。哎，二小姐，您怎么来了？那个谭台烬，谭台烬做错了什么，让你们催他去死啊？小姐，我方才让姑爷去刷碗来着，那桶里都是哥几个昨天晚上特地从湖里砸出的冰疙瘩。嘿嘿，哦对了，还顺手啊，泼了姑爷一身水。昨晚没冻死他，但是今天让他多洗会儿，保管他连手指头都能冻掉。嘿嘿，而且今天也没给他吃饭，只留了一桶泔水。你们平日里就是这么欺负人的吗？人本无贵贱之分，可有人甘愿自轻自贱，一辈子当个奴才，还非要踩在别人头上找那一点乐子。看到别人过得困苦，就这么让你快活吗？小姐，您别当真啊，这不哥几个想替二小姐出气，对您我们肯定是绝无二心的呀。今日你敢对谭台烬这么说，不过是其他无人凭依。哪日叶家败落，你们是不是也敢对祖母爹爹对我这么说话？不，小姐不敢，二小姐教训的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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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别吃这个。二小姐，人不吃饭是会死的。这些东西不干净，那些家丁都不知道往里面加了什么，你吃完会生病的。比这个更脏的我都吃过。他们方才那样说你，你连句反驳都不会吗？你一个君王之子任奴仆欺辱，你一点羞耻之心都没有吗？羞耻之心，那种东西对我来说毫无意义。比起羞耻之心，还是这碗饭来的更重要。叶惜雾，你跟我走。没有这口饭，我可能会死，但若有了羞耻之心，我根本就活不到今日。少废话，跟我走。把这碗饭吃了，然后该干嘛干嘛去，不要整日病恹恹、瘦骨伶仃的，一个不小心就病死了。二小姐这套伎俩已经用过一次了，我若是再上当，便是活该。二小姐，恕不奉陪。坐下。什么伎俩？你把话说明白。二小姐方才问我有没有羞耻之心，这种东西，
二小姐你自己怕是也没有吧？好啊，既然你让我说，那我就再说一次。好，你说。半年前七夕宫宴，你姐姐和萧凛在宫中相会，携手游园，而你呢，你却一心想要拆散他们二人，独占萧凛。不知从哪里弄来了一副名为劫春蚕的迷药，准备下给冰长小姐与五殿下萧良，想叫他们二人生米煮成熟饭。可不曾想萧良那日将我拦下。今日宫中宴饮，就连宫女和太监都能开荤，你该不会还饿着肚子吧？啊，也罢，谁让我这个人向来菩萨心肠，这点心就赠与你吧。多谢五殿下。哎呀，真是不巧哈！不知你最近听说没有？近来景圣屡有骄兵，若父王经谁提醒，想起你来，把你杀头祭旗，也不是没有可能吧？哎呦，忘了，你喜欢吃碎一点的啊？够碎吗？够了。可我刚吃下不久，就感觉头晕目眩。这时你突然出现，抱住了我。五殿下的劫春蚕不慎被我误食，好巧不巧，叶冰长的那份阴差阳错被你吃掉。宫中见证之人众多，叶将军只得请旨，为你我赐婚。兹尔柱国大将军嫡女叶氏，景国三王子韩台进佳偶天作，下旨赐婚，以成其美。后来，你将此事原委告知于我，从此，你就以戏弄、折磨我为乐，愈发的扭曲、恶毒。叶修啊，叶修啊，你都做了些什么？所以这一次，二小姐又在这饭食当中放了什么呀？我什么也没放。是吗？二小姐劳神费力，只为了让我吃上一口饱饭？不行吗？谭台静，我告诉你，你想把自己饿死，门儿都没有。给我好好看着。你这回满意了吧？以后一日三餐你都来这里吃，春堂会给你送饭，给你什么你就吃什么，不许再给我吃那些乱七八糟的脏东西。
好像真的只是一碗饭。这女人究竟是怎么了？这应该是自打你进叶府以来吃到的第一顿饱饭吧？发现没有，这几日那个女人也太正常了，是不是脑子坏了？也许她想用其他办法折磨我吧，毕竟我人在这边。若是质子死了，叶家也无法脱责。也对，这女人反复无常，这儿确实不能久留。不过离开了这儿，你还能去哪儿呢？啊，对了，我遇上了几只锦国过来的乌鸦。锦国，真巧，那儿也是我的出生之地。你去过锦国王宫吗？那可是天底下最恶心的地方。他们说，他们看见了有巫医在焚烟做法，闻到了病人腐朽的味道，还有焦躁的大臣在朝堂上踱步。大概是景王吧。那个理应被我称作为父亲的人，命不久矣了。可我连叶府都出不去，那些东西也与我无关了。父王，儿臣有要事禀报。灵儿，你来得正好。刚收到急报，澹台无极快死了，他的那个哥哥即将继位，左右留着那个质子也是没什么大用了。儿臣听闻，澹台明朗天生是一副铁石心肠，这个人未必会有顾念手足的天性，杀了质子，恐怕会如他所愿。我的灵儿果然是聪慧呀！如此说来，姑若留着他，便是扎在澹台明朗心头的一根刺。姑稍后便宣澹台烬进宫，姑倒要看看他作何姿态。若他有心，姑不妨助他回去，搅浑景国，再趁乱将他杀了。要是他才薄志浅，姑也就没必要再留着他了。届时找个年岁相当的送去景国，只要澹台明朗信为真，那么真伪有那么重要吗？